外，全台所有钱柜门市也将主动全面暂停停业一周，重新检讨查核相关消防安全设施及管理模式，加强进行内部教育训练，深刻检讨此次造成不幸的疏失及不当，重新建立更周密严谨的管理措施，负起我们应尽的责任，以表达本公司及全体同仁对社会大众深刻的歉意。身为一个受到消费者肯定的企业，本公司因林森分店大火造成重大伤亡及社会不安，公司及全体同仁深深自责且痛心，未能尽到应尽的责任，令社会大众失望，造成民众重大伤亡，本公司责无旁贷。对于不幸罹难家属，除原本支上10万元慰问金外，将另支上100万的慰问金，并由专人积极协助罹难者家属处理丧葬及后续赔偿的善后事宜。本公司也持续联系伤者，因为最近确实是疫情的关系，我们跑了非常多的医院，确实有一些伤者还没有在第一时间联络上，这一点也是表达我们的歉意。我们会加派专人协助后续的治疗及处理赔偿事宜，以期将伤害降至最低。对于本次大火的责任归属，本公司责无旁贷，绝不逃避，将以最高的自我要求及诚意面对，期盼不幸罹难者家属能够尽早走出伤痛，伤者早日康复。再一次谢谢媒体的关心，谢谢。我们接受媒体记者提问之前，我们先请严志敬副总来为我们说明，同时他代表的是年代集团，他也代表链董事长。各位媒体先进女士先生啊，麻烦各位在百忙之中出席今天的记者会。今天的记者会我们心情非常沉痛，而且我也仅代表集团的董事长链董事长在这边啊，还有我们相关的集团的前卫公司的相关主管同仁在这边向社会各界啊报告。对于这件非常不幸的事件我们公司也深切的检讨。那刚才我们钱柜的执行长也做了一个相关的说明，因为我们董事长今天也特别强调，他本人呢、是也在非常的伤痛，那他也期待啊，今天我们对社会的一个具体的说明之后，他目前呢也正在积极的希望能够把事件的这个情况尽快的厘清，那他也会在最短的时间内啊能够向社会大众，包括这次不幸事件中我们罹难的这个家属啊，还有所谓受伤的这个人，还有我们社会大众的不安，他表达他个人最深最高的一个歉意。那今天呢我们在这边相关主管在，那也其实也可以针对各位媒体先进在这两天有不断的一些督促鞭策以及相关的疑问，那我想我们也能够尽我们目前所掌握的讯息跟我们公司之前的一个执行的过程呢，我们尽量的予以说明。我们也期待透过这样的一个说明呢，也是希望让这个也表达我们公司的一个最深的一个这个改进的诚意和这个最高的一个歉意。因为在这次的过程中间我们董事长今天也特别指示包括钱柜的这个不只是原来就已经因为消安措施不当而遭停业的门市之外，那针对全台湾的相关门市我们都停业一个礼拜，那主要的目的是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闭门的检讨，包括我们同仁的内部训练教育训练，还有这个相关的一个这个管理措施的一个重新的检讨，还有最重要是一些消防措施的积极的提升改进等等，我们希望在这次过程中间透过这样的停业呢来表达我们负责任的态度，
也期待呢，透过这个这次刚才执行长也讲，我们也希望把这个透过这个对这个伤者还有罹难者家属的一个积极的慰问动作，我们会派出我们同仁专人负责去在这个过程中间去安慰家属，去照顾伤者，我们会采取更高规格来执行。啊，以上大概是一个简短的说明。那各位先进有什么指导啊？麻烦各位提出，谢谢。我们开放记者提问。我们练台生董事长没有针对这个部分跟市府官员联络过。没有，没有，没有，对不起。当然，我们在这个主管机关对我们的指示，透过我们执行长当天在现场的一个指挥调度，那都已经转达到我们公司。那我们公司也很清楚，在这次的事件中，各位都知道，造成这个社会不幸的事件，这么重大的人员的伤亡，对于一个服务业，对于一个娱乐事业的主管，一个负责人，当然是非常的伤痛。那这不只是所谓金钱的损失，但是实际上人命更无价，我们也深刻了解这一点。当然我们虚心以对，主管机关在这段时间，包括全台湾许多首长们或是相关官员们，对于钱柜的鞭策，那我们都虚心以对，诚恳改进。今天公司的决策，包括集团的决策也是一样，针对这个事件，钱柜公司停业，就是相关这个全台湾的营业这个门市都停业一个礼拜，这就是我们表达我们真正认真深刻检讨，也不是说要被动的去做这样的处置，否则以后如何面对社会大众，这是我们董事长最新的心情啊，请各位了解，谢谢。我们继续开放媒体提问。我第一时间赶紧慰问那个罹难者的家属，我们也有安排主管专职，就是全力来协助我们的罹难家者那个一些伤后的事宜，所以我想还是要再次说明，目前我们还是全力以做好伤后的工作为主，那我们该负起的责任的话绝对不逃避。对，那另外当然我们内部还有一些包含消防单位所关心的一些消防设备安全问题等等的话，也会透过停业这一周的话全面来做检讨，认真的改进。我想过去我们还对我们很多消防设备的一些部署我们都还蛮有自信，我想这个我们还是要认真的检讨改进，然后强化我们人员的这些消防知识，才能够在把这些伤害降到最低，也不允许再这种事情发生。谢谢。请说。特别说明啊，董事长今天其实他也非常积极的会面对各界的一个关切。那他今天由我代表的，当然是因为他也特别强调他非常伤痛，那他也期待希望他尽快的给他一点点时间，非常短的时间，他希望尽快厘清，包括内部的一个整体的检视，他都在做。那他也强调，他一定会在最短的时间，在事情尽快的厘清之后呢，他希望能够尽快的跟社会大众表达他最高最深的歉意，那也对包括对罹难者还有伤者的一个慰问动作，他也透过我们相关同仁甚至他本人都会去做这样的一个做一个关切。那像他已经在之后呢，他也会就是我刚刚强调他也一定会出来面对，也不会太我想最短的时间会出来。那至于你刚刚提到第二个问题是消防设备，就是说对于这个谁关的这个水，其实公司当天到今天我们都在积极的查证，但是我也要特别说明，这从林森店的这个管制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控制气阀，包括我们现场同仁的说明，当时呢这个管制气阀在一楼，但是当天火灾之后，那个消防局的火调科相关人士已经把这个，包括检方已经把这个
那个接收录影带的硬碟扣案了，所以我们公司也很内部也积极的询问相关的主管是谁做了什么指示等等。但是我们虽然说钱柜的董事长练台生并没有出面，不过钱柜董事代表在审影三天之后已经是出面跟大家道歉。